这个16年没洗澡只顾着训练的女孩，终于见到了杀母仇人。然而父亲在抓到玛丽后，并没有马上杀掉玛丽报仇，而是要挟玛丽向组织要一架私人飞机过来，然后安排战友解决掉玛丽，自己则带着汉娜想逃跑到境外，躲避组织的追杀。结果来到飞机场的时候，汉娜拿出了从监狱带出来的档案，想问艾瑞克为什么生父这一栏是位置，而艾瑞克并没有解释什么，只想着先撤离，于是强行拖着汉娜就往私人飞机走去。汉娜是越想越不对劲，一脚将艾瑞克踹飞出去，然后一溜烟的人就跑没影了。这时，提前埋伏在飞机场的特工蜂拥而至，意识到不对的艾瑞克想赶紧开溜，但还是不幸的中了一枪，被特工们抓回了基地。接着就是一顿严刑逼供，想让艾瑞克说出汉娜的下落，结果啥也没有问出来。于是特工掏出手枪就准备解决掉艾瑞克。危急时刻，艾瑞克突然起身，一把夺过手枪，用手铐牢牢勒住特工，当成肉盾，再反手一枪解决掉了另外一个特工。离开基地之前，艾瑞克打开了特工的电脑，发现了一个惊天的秘密。于是艾瑞克赶紧找到了汉娜，并告诉了他想知道的一切。原来艾瑞克确实不是汉娜的亲生父亲，当年组织秘密启动了一项基因改造的实验，四处招募孕妇，而汉娜的母亲就参加了这个实验，让汉娜成为了实验对象。但很快她就后悔了，她苦苦请求艾瑞克帮助自己把女儿救出来，而艾瑞克也知道这个实验就是准备将刚出生的孩子训练成杀人机器，他良心过意不去，于是答应了。最后汉娜是成功救了出来，但是母亲却不幸中弹身亡，这就是汉娜的真实身世。而艾瑞克在特工电脑里发现的秘密是这个原本暂停了的实验，现在居然又重新开启了。于是两人当即决定一起去摧毁实验基地，彻底结束这一切。不过汉娜不知道的是，此时的艾瑞克其实已经身负重伤，之前在飞机场中的枪还没有取出子弹，导致伤口感染一直在流血。他撑着虚弱的身体跟汉娜一起来到实验基地外，汉娜直接从树上一跃而下，轻松解决了看门的特工。不过监控还是发现了父女俩，立马派出了一队特工进行围剿。很快父女俩的冲锋枪子弹就打光了，汉娜上去就是近身肉搏。经过一番激烈的战斗后，父女俩终于解决了所有特工，来到了实验室，威胁医生释放了所有的实验对象。汉娜告诉他们，你们现在自由了，趁现在赶紧离开吧。但他们居然连动都没有动一下，都是呆呆地站在原地。被实验室改造的10几年里，他们早就失去了自我，被训练成了只会听命令做事的行尸走肉。与此同时，大批特工赶来，将基地重重包围，准备将父女俩一网打尽。危急关头，汉娜还是苦苦劝说他们跟自己走，但只有一个黑人女生站了出来，其他人全部又回到了自己的房间。眼看劝不动，三人只好先撤离。特工们也从后面追杀了过来，又是一场激烈的对决。在解决掉最后一个士兵后，三人立马驱车逃离了实验基地，但父亲却因为失血过多倒下了。汉娜着急的加速向着医院赶去，可惜一切都晚了。看着父亲的尸体，汉娜痛哭了很久。最后她把艾瑞克葬在了母亲的身边，带着小黑回到了自己长大的那片森林里，过上了没羞没臊的日子。啊呸，过上了幸福自由的日子。